来看看草原00后婚后的惬意生活。大家好，我是苏和，我来回到草地蒙古包了，咱们去阴个阳。苏和，快去快回，我等你回来喝早茶。好的，老婆。夏天到了，得多养家点牛羊，这样才小羊羔容易长膘。喝茶吧。行。还是老婆煮的茶好喝。苏和，中午想吃羊杂了，好长时间没吃。行，老婆你坐着，我一会儿给你做羊杂，顺便给你再蒸个烧麦，看你自己受的。行，那我帮你洗菜。周拉想吃羊杂了，给周拉做个羊杂汤。起锅烧油，把火锅底料放进去。火锅底料炒好了，咱们放羊杂，把羊杂放进去。大家都说做饭的男人最帅，嘿嘿。放点酱油，再来点家乡的细粒盐。羊杂炖过5分钟，再放菜。羊杂熟喽！来，周拉，先给你来羊杂。来点汤。苏和这个真好吃。那你多吃点，我就爱吃大米泡着吃。再来点汤。就是这个味道。来，老婆，吃个烧麦。一口烧麦，一口羊杂，真香。来个快乐水。来，朋友们，干一杯！你今天快乐了吗？老婆，咱俩走一个。咱内蒙这天气就适合吃羊杂，再来点汤，再来个烧麦。哇，太对劲了！来，老婆，来干一个。